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龟年烫天，台语安尼写，龟年烫天，全年一整年，一年到头，一年四季，台语讲龟年烫天。这个小店真有特色，龟年烫天，春夏秋冬拢有办活动。啊，我食菜是食初一十五，伊就无讲咯，伊是食龟年烫天。便利超商真正是真利便，龟年烫天24小时营业，拢袂得休困。龟年烫天的烫，这条路甲迄条路相烫，啊，伊就是一条长啊烫脚床，讲话较直接，你莫甲伊计较。华语有一句谚语：条条大路通罗马，条条大路烫罗马，就是不管采用啥物款的方法，拢会当甲代志完成。嘛是一般咱咧讲的一枝草一点露，天无绝人之路。今仔日的台语是“龟年烫天”，实在真趣味。